上集离开挪威最北小镇 Hammerfest 后，我们一路向南驱车来到了2小时开外的阿尔达。在这里有一个被列入世界遗产名录的阿尔达博物馆，坐落于同名的峡湾深处，一进门就有峡湾风光映入眼帘。这里不需剪辑一键3连，不对，一镜到底，走到大窗前就足够让人由衷的赞叹。这是一个最重要的藏品，是在户外的一个博物馆。它的藏品呢，就是史前人类的岩石壁画。当然，作为一个博物馆，介绍大背景的室内布展还是要有的。只是阿尔达这片以大地为画布的岩画，也不可能全部放进房子里，留在外面虽是迫不得已，但也是最好的安排。如果此时能够在外面起飞航拍这一整片岩画区，那将是何等壮观！让我死了这份心了。没关系，用自己的双脚踏着鲜明的足迹，近距离用肉眼读取他们在6000年前留下的手迹，也不失为一种跨越时空的浪漫。挪威的导游蹭也蹭不到。这个麋鹿隐约能看出来，这上了红漆的就好认多了。这红漆据说是由红赭石与动物脂肪调和而成，虽不会破坏岩体表面，但是否破坏了参观者对于远古生活想象的情境，则一直是一个有争议的话题。不过，这无疑对于中老年游客的眼睛是十分友好的。这个难上加难，不对，还是路上加路。挪威的植被倒是和芬兰几乎一模一样。这种小展览就在这种帐篷里面。鱼皮包，这个味道有点重啊。这是一个平平无奇的沙坑，但这艘破船特别有感觉。从公元前4200年到今天这段超过6000年的时间，以地质年代的尺度来看，不值一提，甚至连地貌变化也不足挂齿。但以人类文明的角度来看，这片土地虽然可以说是物是人非，但无疑比6000年前更有活力。我儿子被蚊子咬怕了，全身包得严严实实的。其实我也很热，但这里蚊子比较多，所以还是穿严实一点比较好。说到岩石，无论是基于宗教信仰，还是文化仪式，又或是闲情雅致，这里17时代的原住民以最原始又最接近永恒的方式留下了他们文明的印记。虽然我们已经无法分毫不差地破解这些标记所包含的真正信息，但最重要的可能并不是这些凿刻的标准含义，而是当时的人类他凿故他在的存在证明。时不时还有这种小露台，在这里我能坐1天。太热了，就算被蚊子咬也要把衣服脱了。其实，岩石凿刻和壁画大概就是古人和今人一场跨越时空的你画我猜吧。又是可以坐下来休息的点。可恶，没人帮我拍，都跑了。每次出来拍视频都没人等我，跑得老远去了。在那个还没有冶炼技术的年代，这种岩石凿刻应该是用另外一种石头刻上去的吧？还是像《三体》里面说的，要想信息保存得更加长久的话，那还是必须得凿刻在石头上面。来了来了，那博物馆，对啊，博物馆在这么远，我们要走过去。所以说，挪威的植被跟芬兰差不多嘛，连云媒都有，这种 cloudberry。我们出来的博物馆还有这么远的距离，走着吧。
这个地方我也可以坐一天。I know what you're thinking. 借什么呀？